2019年7月28日，由于塔台工作人员的操作失误，一架大型客机在起飞过程中竟和另外一架飞机发生碰撞，在剧烈的撞击下，下方这架飞机瞬间爆炸粉碎。而这架大型客机由于已经起飞，现在根本不可能降落。万幸的是，这架飞机看起来完好无损，但事实真是如此吗？就在飞机飞行到上千米的高度时，意外发生了，飞机竟然发生大幅度摇晃，随后轰的一声巨响，飞机的左侧引擎突然发生爆炸，滚滚浓烟从机身上飘扬而出，机长瞬间吓得魂飞魄散，而机舱内部几百名乘客也被突如其来的一幕吓得大声尖叫。但机长是经验丰富的飞行员，经过短暂的失控后，他迅速冷静下来，并以第一时间联系地面塔台。此时飞机已经有逐渐失控的迹象，机长努力控制飞机正常飞行，但根本无济于事。他沿途寻找适合迫降的地点，此时下方是人潮汹涌的闹市区，前方是车来车往的高速公路，如果在这里迫降，那么造成的灾难将难以估计。但飞机的高度已经下降到了200米的高度，形势岌岌可危。更令机长绝望的是，飞机的通信系统竟发生故障，他无法与塔台联系，就像是失去眼睛的雄鹰，只能无奈地在高空盘旋。就在这时，更加危险的一幕发生了，前方是一处化工厂，如果撞上烟囱，整个化工厂会发生剧烈爆炸，那么方圆几十公里之内将会寸草不生。机长瞬间吓得头皮发麻，他向右侧紧急转弯，竟误打误撞地飞到了海面之上。机长再次吓出一身冷汗，如果坠落水里，那么整个飞机将会全军覆没。此时整个右侧引擎已经彻底失控，而飞机也到了崩溃的边缘。机长想要努力离开水面，但根本无能为力。就这样继续飞行了几分钟后，最担心的一幕发生了，飞机彻底失控，竟发生翻转，随后直接坠落水里。飞机里的乘客还能安全逃生吗？精彩下期继续，不见不散。